又要揸兜再舉住，瞓橋底怕第黑夜，條街泛着臭味，但唔乞衣有心事，是誰都不可解決。流浪仍未厭，就像丐幫未有出面承諾幫手抗議，竟發現你無人助，亦能學懂乞討那益處。也像我當初驗真乞食，此際回頭看，原來極大意義。真想不到當初你們也討厭唔乞衣，今天偷看乞衣那貌相越來越記掛。乞討時也一些苦，啲嘢尚算不差，幸得艱辛的花園長路不會太過，手足喺丐幫不掛愁臉，因又唔幫主。我靠實力揸狗棚能差遣那個萬蓋，要轉食轉學頂幾萬都不難，新乞丐學花園，自共我覺得乞米不太差。